在我的家乡，有这样一个风俗，人小的时候都会拜一棵古树作为一生亲人。土家族人相信，人与树一样，都是大地的儿女，人敬自然，应该以亲相待。你给我带酒去吧。你可的啊，放心，你给我带酒去，好不好？放心，好酒啊。俺娘，我给妹儿找个姐去啊。好，好，你走，给孩子带好哦。对，好的。拜拜。看哪的？对。哎，可以，先说这里啊。姐，你拿这个。好。这个先说。老一辈人就讲，一代一代传下来的，有这个树枝，又比较崇拜，希望的就像树枝一样，茁壮成长。根两根，心两心的。拜过的古树从此成为家族至亲，被我们虔诚地守护着。我们像对待亲人一样，爱护着家乡的一草一木，青山绿水也给予我们最丰厚的回报。就说我们那个大山中间，所有的纪律啊，都是从大山得来的。在我们的很多地方呢，他都能够感受到往，就是我们小的时候。那种花语鸟衔那种感觉。有点青山在嘛，山林守好了，巢湖与子孙后代嘛，他自然就武器就来了。